你好，你好，打扰一下，请问你们在成都房租多少钱一个月啊？我们没有房租。哎，我们想去你们家看看，可以吗？我们做探家自媒体的。我们有个朋友说，是他见过唯一一个把艺术融进生活的家。那得多有艺术气息呀！到了，就是我们家。哇，你们家真的好原生态呀！对，零甲醛。这面墙是你们自己涂上去的吗？就是刚买这套房子的时候，出现了爆雷的一个问题，挺焦虑的。然后他刚好有一套摄影作品，就一匹马，有3只腿是被一根铁链拴住的，和我们当时的心境挺像的。然后就在这个毛坯房里面做了一个展览，就让每一个来看展的写下他们想写的东西。那还蛮有纪念意义的。其实这个空间是一个卫生间，这个桌子其实也是我老公他奶奶的嫁妆，就是做一个洗手台。我发现你这个厨房也好特别啊！我已经不知道有多久没有见到过是用水泥砌的这种框架了，因为我们很喜欢水泥这个元素。这里面是什么东西？抽拉篮，这是我老公自己做的，其实就是买了一个金属的篮子，然后加一块木板。哇，你好聪明啊！这样它木头跟水泥又很配嘛。然后我们当时就正在想要找一款什么样的冰箱，就是放在什么位置，正好就选了这样一款，厚度只有594毫米，正好就可以跟我们这个洗手池齐平，刚好可以靠墙这边，这一块空间就很搭。就是我们淘的一个拿铁杯，铸铁纯铁做的。哇，这个对，哇，等一下，真正的拿铁。对，真正的拿铁。你们懂我现在这只手的重量吗？这真的是在拿铁啊！对，这上面是什么？这个是我老公家就他们祖上的地契，这个是光绪年间的。为什么你们会那么喜欢这些老物件呢？时间，还有以前人做的这些东西，没有一个步骤是偷懒的。工匠精神。这块就是你们的客厅了啊，然后这里还有一个壁炉，它是那个货车的后桥，我们当时是在那个废品收购站里边看到它的。这也是地契吗？另一张，对，不是原来以前的人写字这么好看吗？然后地契上面叠的这个是马鞍，是不是？哦，你居然认得出来？我骑过。哎，我逛了一圈，发现你们家没有电视，也没有空调，哎。对，我们更加享受没有负担的生活。像夏天热了，然后就会开车去山里，就比如这个冰箱，也是因为它能够给我们减负，所以才选择了它。哇塞，你放了好多东西啊，而且摆放的好整齐，没有什么异味哎。不太想把时间浪费在买菜上面，就会囤很多食材，也是看上了它这个全空间保鲜科技嘛。这个葡萄已经放了5天了，但还没有芽。这个干货也放了好几个月了，都没有潮，所以这样的话囤货就没有负担。哎，你们家还有2楼啊？这是我老公买的镀锌管嘛，自己手搓做出来的。我觉得这个灯真的好特别啊！就是一个降落伞的银伞做的。哦，这里面还有鸟蛋吗？你看好 Q， 哇，真的耶！可以这样晃动，它就会荡出一个宇宙，太有创意了，真的。哦，这个又是一个什么？这是我老公做的木雕，叫基福的第一次。为什么叫基福的第一次？就是上下是2只小狗狗的意思是吗？对，他和他女朋友吧。基福的第一次，你看被记录了下来。这个灯是一条船呢，一个独木舟的舟跟它的名字就特别的契合。这是我们的一个精神小阁楼。这怎么上去啊？这儿有个小门。哇，它本身应该是用来做卫生间的，做成这样一个小阁楼，火车一样，是上下铺的关系。我们冬天的时候就特别喜欢在这里面过冬。他们放着200平的房子，结果他的卧室只有3平米。哇，这个音响效果！哇，这里再点个炉，再喝一杯茶，这得多舒服呀！哦，这是你们的主卧，哇，这个门好特别啊！哇，好有仪式感！哇，你们主卧好大呀！然后你发现没有，就是房间很大，但是床还是很小。你们真的用来泡澡吗？但是后来我发现，就是我们当时砌的这个尺寸太大了，特别费水，就做了一个完全开放的一个淋浴间。哦，这里还有洗手台，非常重。这是一个过坦克用的踏板。你们最开始就是那个时候你是一个人一个摩托车就出发了，后来认识了秘密之后就2个人。是他刚认识我的时候，我是去他那个时候很困难，然后我住的出租屋其实什么都没有，就是2个长板凳搭了一块板，我天天就睡在那上面。觉得我俩是有这样的能量的，就是可以做到1+1大于2。所以上天还是很公平的，他会奖励勇敢的人。